今天，东部战区新闻发言人李希海军大校表示，5月23号至24号，中国人民解放军东部战区组织战区陆军、海军、空军、火箭军等兵力为台岛周边开展联合利剑2024A演习，重点演练联合海空战备警巡、联合夺取战场综合控制权、联合精打要害目标等科目，舰机抵近台岛周边战巡，岛链内外一体联动，检验战区部队联合作战实战能力。这也是对台独分裂势力谋独行径的有力惩戒，对外部势力干涉挑衅的严重警告。今天7时45分开始，中国人民解放军东部战区为台湾海峡、台岛北部、南部、东部及金门岛、马祖岛、乌秋屿、东引岛周边开展联合演训。战区联合作战指挥中心下达行动指令后，东部战区海军多个驱护舰编队向台岛周边海域多个方向高速机动，塑造全向围岛抵近进逼之势。现在是5月23日上午8点，我正跟随东部战区海军一洋舰编队在台岛北部附近海域执行战备警巡任务，在我身后就是号称台岛北部门户的彭佳屿。现在我舰艇编队正在台岛周边海域进行军事行动演练，全舰官兵已做好随时应对一切情况的准备。各舰按计划抵达目标海域后，迅速展开战斗部署，主副炮、导弹等五倍系统随时做好打击准备。舰艇编队融合多元情报信息及海空当面态势，迅速捕获并锁定目标，开展多类型武器、多维度立体饱和式模拟打击。今天，东部战区空军出动数十架次战机，成体系实施环台岛战巡、绕外岛巡航。抵达任务空域后，各型战机依托联合情报支撑，灵活采取各类战术动作，抵近台岛周边战巡。在陆军和火箭军的支援掩护下，多机型编组满挂实弹飞赴预定空域，建立多个打击阵位，协同驱护舰、导弹、快艇模拟打击敌高价值军事目标和侦巡舰机。展开演习的同时，东部战区今天也发布了组合海报《粤海杀气》。东部战区配文表示，战区官兵长缨在手，严阵以待，断柱青云剑，袭岩杀手锏，热血报家国，逆风亮长剑，剑指台独的杀毒神器已就位，以外是邪路，谋独是绝路，促统是出路，祖国必须统一，也必然统一。